亲，大家好，我是台联党美协党部主委王延宜。大家拢知影，即次今年的选举啊，台联党选了唔是讲介理想啊，所以呢啊，今年的这个美东甲美南的夏令营，邀请咱台联党的前立委周尼安女士来做一个演讲哦。在这个演讲的当中呢，真侪乡亲的眼神，拢想要期待着讲台联啊以后的路线要安怎行哦，这是咱美国的乡亲大家的期待啊。今仔日啊，前立委周尼安女士来到 LA 啊，住伫这个旅馆，拜六啊，伫咱台湾会馆。啊，要做一场的这个演讲会，伫这个两点到四点，啊，希望各位乡亲啊，会当来甲伊座谈。多谢各位。今仔日特地来到旅馆遮，阮甲伊访问美东甲美南的演讲的情形啊，所以伫这个七月七九拜六，伫大洛杉矶台湾会馆有办一场的座谈会。欢迎乡亲，大家来甲伊座谈。周立伟，你辛苦。这个月你来美国、美南、甲美东来做这个演讲，你的感想如何？哦，感谢主委哦。其实我伫个六月底就已经来到美国吼，首先是伫个德州啦，迄美南夏令营。过几工就到美东的夏令营啦吼。那当然，因为咱即摆以为吹的这个选举吼，选了无讲概率上啊，乡亲对咱台人这几年来哦，伫个国内咱的表现哦，其实是有目共睹啦吼，所以真侪乡亲对讲咱诶得到这款的结果吼，因感觉讲敢那足惋惜的啦吼，有淡薄仔讲哪会哈尼可惜吼，所以特别利用这个时间吼。来甲乡亲报告吼，啊，当然嘛爱向乡亲来报告，讲咱未来台联要阁安怎来行吼，啊，这是真重要的一个工课啦吼。我相信咱做这政治工课吼，尤其是咱台联哦，一向拢是用这个正名制衡吼，新国家咱的用这个方向，我想国内无任何一个政党参像咱台联吼，这个。传承李前总统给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么重大的任务啦吼，那当然，当初成立台联的时阵，迄阵啊讲有一个目的，就是讲要帮咱民进党吼，即种会当好势吼，啊，现主席当然民进党完全即种啦吼，包括立法院嘛已经拢过半，可是真侪乡亲吼，真侪咱国内的人士吼，尤其是咱真疼痛台湾、爱台湾，希望台湾成做一个正常国家的国民，咱阁感觉可能未来的路阁有抉择啦吼，啊，所以需要台人诶这个力量吼，爱阁继续拍拼啦吼，所以我嘛是向乡亲来报告啊，虽然讲咱现主席。经费嘛是较欠缺啦吼，啊，所以一月底咱的这个东部的人员吼，员工嘛是有做一个之前呐的动作啦吼，这是真无办法中的办法啦吼，但是咱就要搁重新再去吼，新的主席老一届主席伫个四月十六选调主席啊，四月二十就职吼，啊咱。为重新来这个行出来吼，这需要一段时间啦吼，所以真侪乡亲和咱台联鼓励啦吼，所以这两场诶这个演讲，我相信嘛，和无伫国内诶这个乡亲知影讲咱台联诶很主席诶一个状况，吼，这个部分是真欢喜，阁有这个机会继续来咱 LA。来向咱的乡亲继续来报告吼，因为毕竟足侪乡亲拢是看电视、看到消息的啊。即几冬来吼，台联的即个伫个电视顶端的即个曝光，嘛相对比较较少啦吼。这嘛是事实，吼，这嘛是咱
家己讲伫个即届个选举内底，爱检讨个部分个其中一项了，就是讲咱伫个媒体顶端个即个曝光度吼，较少吼，甚至是讲咱个曝光度较侪拢是李前总统或者是吴坤辉主席，啊，因为因个年会比较拢较大，所以可能会予外界感觉讲，咱台人哦，这个年会吼，敢若比较起来吼，你讲这个新兴的力量、时代力量比较起来，敢若哦，迄个是一个真少年的震动，啊，咱就相对是一个老的震动。其实唔是安尼吼，其实拢咱台人内底嘛有真侪这青年军呐、啊、吼。二十岁诶，吼，这够高中生诶，吼，这个高中生受我们的感动这样子啊，所以讲我想未来咱刘主席要带着我们，就是要再重新来啦吼，怎样讲有真侪困难，因为很主席咱台人起码是无进动步骤嘛，诶总控吼，但是为了台湾吼，为了台湾诶更加好吼。这个执政要好吼，嘛是要有好的监督的力量啦吼，安尼台湾的才会当真正的壮大，而且才能够真正的是一个独立正常的国家，咱来向这个方向行啦吼。我相信注意啊，有大家相信拢知影讲，咱台人一直拢伫扮演咱所谓乌民的角色啦吼，乌民就是讲，你即马看到讲这个。蔡总统因可能伫个之前吼，拢爱用就稳定的方式吼，就很好像泱泱大党哦。可是其实咱台湾也未完全哦，加做一个正常的国家。这条路我相信就一个乡亲当初因为真侪理由来到海外吼，伫个遮生活嘛是因为这维权时代啊，受到不公不义的对待。但是这个部分，咱透过完全执政，啊，嘛爱透过台人的力量，因为现主席中国对咱的威胁实在是太大吼，无论是文化，无论是经济，吼，无论是讲哦要关公，吼，各方面对台湾的这个侵入啊，是无所不在啊。所以台联的力量，我认为是很重要了吼，非常的也是非常的重要啊吼啊。甲乡亲报告嘛，互乡亲知影讲，台人啊无消息，台人会继续吼来为台湾这块土地打拼呢。啊，咱台人即马算作讲国会无议员吼，啊，咱即马佫无政党的补助经费，啊，咱是非常的艰难，这点咱知影吼。系。啊，但是呢，咱台人以后要如何？搁去继续为咱台湾人拍拼，要用什么方式来为台湾行出一条这个路出来？我想着参像拄则我讲的，咱因为咱台湾的这个国家的精神啊，比较无同款啦，吼，就是讲大家，譬如说会当感受到讲过去八年来，伫马英九的执政之下。哦，咱台湾是轻中非常严重哦，甚至拢得要无家己台湾的这个这个影吼，就是一直缩小台湾呐，一直扩大中国，这是马英九的政策嘛吼。全世界我相信无一个国家吼，因为选一个政党，啊会就家己的国家吼变小，还是变小，还是变弱，只有台湾啊，为什么安尼？就是因为伊无正常嘛。所以在这个不正常的状况之下，不是跟他说执政就可以好势了、哦、你参照说其实这几年来台人成立十五年以来有几多次要政府的政策都要去向中国这个进入嘛，我相信阿扁总统在2000年他刚做总统的时候，他那时候就说要积极开放有效管理了，但是迄阵啊，大家拢知影，进前的这个咱李前总统的政策是借机用人啊，吼。那咱台人吼，2001年成立以后，我们伫2002年啊，我们成功挡下这个本来要去中国的这个八寸晶圆厂，
哦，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政绩呀、啊。咱台人因为有台人，迄阵啊有13个立委嘛，伫个国会内底，吼、哦、啊，迄阵啊是225个嘛，拢总是225个，所以台人呢，这个重要性吼、哦，这个不在话下，就是说。就是说，即便说我们自己支持的陈水扁政府，哦，那他懂一懂嘞嘛？是有时候可能会，财团的力量也好，或是这个商人的利益去改勾结啊，是拉逼哈。因若有政策做了无好势的所在啊，咱台人一向就是拢徛伫个台湾这个位置，好、哦，咱台人来发声，咱来主动，所以咱台人扮演这个。为台湾守护吼，然后对抗中国，我感觉这个角色是非常的重要，吼，非常的重要。我们其实，在2006年，苏贞昌在当院长的时候，也又成功阻挡过一次。他那时候金叙会的时候，有好几千项的这个产品，本来要从中国再输入台湾，嘿，那是后因力来，其实咱台湾的产业的死搁较惨嘛，吼。这些都是台联在这几年，那我们这几年在立法院，我相信最近大家较有印象的，就是国家要在投资亚投行，吼，但是伊用的名称是中国台北，就是讲你敢那是 part of China， 然后去做一个投资者，吼，啊，咱唔是听讲家己是一个国家，吼，啊，为虾米你要搁去投资一个由中国主导？吼，诶，一个即个投资银行吼，什么开什么“一带一路”迄种诶，其实咱这完全是分不到半杯羹啊！不但分不到羹哦，啊，各位 Q 人就是各位人夹夹起，就讲哦，你现在注入了这个力量哦，这个几十亿啊，根本就是动作是中国的力量，人家不把你当做这是台湾的力量，吼、哦，所以这嘛是咱台人伫个一个议场啊，伫个即个国会内底，咱成功甲动落。包括讲，这个M503哈，这个 M503这么的一个，这個、中国和尼亚熊啊，那我们的台湾政府是束手无策啦哈。我们也看到那个两岸监督条例的这个，我们也阻挡他们要本来要草草的，要草草的就通过了哈。安尼，这国民党想要主审，可是我们台联就是坚决不能让过国民党主审。哦，可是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也看到了民进党一兵谋说，扛起来说我们来主审，哦，啊，这大概一寡这个民众、人民都跟我讲啊，都讲，阮看会出来啦，因为吼、哦，民进党伊嘛唔敢主审啊，因为伊嘛想讲要把这监督掉咧，吼，用较轻松的，较松，都当然对于未来要执政，当然是较好啊，吼、哦，啊，所以你看这内底吼，武汉尼亚这这。因咧思考的迄种利益吼，也是讲政治干巧啦吼。可是台人从来拢唔捌安尼啊，台人总是为着台湾的利益来出发。吼，你啊真正要监督，你当然要弄一个会当监督的条例啊，唔是讲哦，到时阵立法院嘛是民进党的，啊，这个政府嘛是行政院嘛是民进党的，啊，拢轻轻松松，啊，拢简单就会当过，安尼未来。哦，你讲服贸，咱台联嘛是成功挡下服贸啊。哦，咱做真济诶工课，拢是真重要诶吼、哦。虽然咱来看讲，即、這个酸呀，毋是咱捡着，但是咱一直有酸呀吼。咱爬落去、跍落去，和一寡少年家当打伫咱诶身躯顶，搁徛搁较悬，互世界看到台湾，咱嘛是尽力伫咧做做一个台湾诶一份子，应该做诶工课啊。哦，虽然讲这选票顶关无一定欢迎到这个部分，但是透过哦，这注意咱伫只开讲，咱咧你咧甲我问，我感觉讲其实这几年来，台人做真侪真重要的工课，哦，虽然媒体无一定有兴趣去播出来，啊，但是咱伫个地方安尼，规个全国的乡镇市安尼演讲。就这欧巴桑和李桑拢看到咱台人啊，咱伫个市场，包括讲咱的主席已经用将近80岁的身体，安尼带领着咱所有的东江哦，咱的委员啊、议员等等吼，安尼自己以身作则的这样子在走哦、喔。这个讲到服贸吼，我会记
前年吼，系2013年，是主席头一遍来美国来演讲，系就是为着反服贸，伫美西搁伫美东哦做这个演讲，是就是这个反服贸会使讲咱台人是。上第打先，咱是打下第一炮的啦。对，啊，搁登去台湾哦，去主席去演讲百几场吼，走透透规个台湾哦。啊，其实这个服贸、反服贸、太阳花运动甲反服贸应该嘛有关系。所以你去参加这个太阳花运动，你嘛叫警察拍甲安尼受伤吼，啊，你对这个太阳花运动你参与的这个感受如何？是啦，其实2013年本来，这个李焕英就是要，用真紧的速度本来要通过吼，但是好佳哉有台联党团在遐阻挡啦吼，所以咱伫个2013年的6月底开始吼，咱就是已经就是主席都下令，咱要对这个反服贸开始做这个全国遍地开花的演讲吼。那我们也真的很认真啦吼，伫个半冬以来吼，咱是行将近700场啦吼，即个四国演讲吼，小厂的20-30个人，大厂的100-200人都有的这样的演讲，还有商圈的一间一间去拜访，吼，啊，阁有咱的嘛是有办理即个反服贸音乐会吼，少年家较无爱听这個，你就办音乐会啊，内底插有人唱歌啊，嘛讲话互因听呢。我们真的很用心啦吼，所以在立法院里面，我们就是主张就是要开公听会。公听会拢总是阁办16场吼，因为拢总有64项的产业要开放吼，啊，就是产业的头家根本都唔知影讲，伊迄产业要去用开放啊，中国人要入来呢。中国人伊用20万的资金，20万美金，吼，相当600万的代票，伊就会当入来一个头家，吼，啊加两个即个新罗，吼，安尼3个人，啊，即每一个人呢，佫会当带因的即个家族，吼，两个一人佫带两个，所以会当9个人入来，所以等于讲600万的代票就会当有9个人入来台湾啊，这是全世界应该无遐尼俗的移民政策啊，吼，这敢若马英九想会到啦吼，所以我们就一直不断的在地方这样到处这样点火，和大家讲吼，这个服贸的公听会是上尾一场是伫2014年的3月10号结束这个公听会，那在3月17号、18号的那个，我们就是张庆忠一用这个半分钟，人讲一半分钟30秒，伊就讲啊通过了吼。哦，嘿，吵吵闹闹，后来咱就这少年家就开始来占这个国会嘛吼，这也算是前所未有了吼。那我刚刚讲台人不敢说有功劳，可是我们吼真的有苦劳啦。我感觉若不是讲咱台人吼，这个主席这样下令，然后我们就全国吼各个地方主委，大家都是一起，有时候一天好几场啊，吼，安尼伫咧讲诶，就周末诶时阵，可能嘉义嘛有场，高雄嘛有场，安尼四国拢有场，大家拢在讲吼，好即个，服贸到底是啥物，好，大家引起讲讨论啦，吼，我相信3.18诶学运嘛。不一定会像你阿公大家像你阿激烈，因为台联是坚决反服贸啦吼。虽然讲后来咱的看到这个开会的时候，是说有人是在说反黑箱服贸，可是我们不管那黑不黑箱啦，我们就是反对。吼，你如果像一般的国家贸易东西啊，那我讲产品没有进来就先没有货贸，怎么会先服贸？服贸是人员哦进出啊都自由化。哦，那有这款的这谈判啦，这咱的迄官员在头壳是歹去还是安怎吼？啊，所以讲这个当然就后来就一连串，你看年轻人也都站出来了吼。
啊，这摆其实不管在美南也好，或是在美东也好，都有乡亲，其实一看到我哈，其实我嘛唔满意啦，但是就很关心我的身体啊，就是说我的身体有没有，有没有好一点，真的非常谢谢哦。那原来这么远的地方都知道，都知道哈，对，那也很感谢啦哈，这个兄弟波比啊，这个。乡亲的关心，其实我受伤以后，很多人的关心、哦、包括也有不认识的乡亲，寄迄中药，因为他说这个受伤吼爱食熊油啊吼、哦，这个寄药来给我吃等等，就是都非常的感谢啦吼、哦。那当然可能因为那个受伤，有时候这个眼骨的碎裂，它影响视力，目前可能还有一点点呢、啊，但是我不会后悔啦，我不会后悔，是讲其实当初我是跌。本来是在浴场门口在顾嘛，晚上的时候是半夜的时候，我就看电视吼，电视顶管的这个报道，觉得哎、欸，怎么有人开始就流血，有人开始这个受伤吼，我想讲啊，遐拢是少年家，拢是学生啦吼，这个我要过去吼要阻止，能够阻止多少就阻止，可是我无想到讲这咱这中华民国的这個警察吼，实在是足凶的。这个完全就是真的是乱打一通啦、啊，然后就是觉得我是委员，还有那么多人关心呐、啊，不啊你该想讲有汉尼阿姐好心哦，后来我那有公听会嘛，有些学生真的就是被当场在那边被打得很惨很糟糕啊，我感觉其实这个部分到现在啦，咱也无看到讲新政府吼对这个代志有一个。公益的处理甚至我只是看到院长林权院长再次跑去跟警察，好像就是说你们辛苦啦吼啊，这弄一些加菜金等等。可是其实当初安尼讲怕学生吼，这个怕很丢诶，这手无寸铁的，甚至是女性，你看我们手上都没有东西啊，伊弄安尼斩安尼怕吼，这个这样子的教育你必须要从根去改变起啊。你不是跟他去安抚这些说啊、哦嗯，我现在娃娃做院长啊，跟大家安抚这样，你们好好做。你应该要有改革的决心嘛。你没有改革的决心，未来有可能还是会有抗争啊，还是会有报警啊，还会有这样发生的。啊，你还在过去给他加财经吗？我刚刚给这个部分，我会持续去追踪啦吼。作为一个也是当场的受害者哦。我不会后悔，但是我觉得说，因为我的受害，让我就觉得对于警察的对警察的教育这个部分啊，是应该爱，咱爱有真做一寡改善啊，啊，无因为你知影过去这国民党时代，警察就是因的算讲拍手嘛，警察你要叫警察去抓上抓上，警察有时嘛也没有依法。所以他这一次他这样子打这些学生，当场在处理这些事情，他并没有依照他的警察职权行使法，就是说哦，在没有威胁的情况之下哦，尽量做到哦最少的伤害都没有。参军哇，可以用打头部嘛？他每个都打头部啊，头部是致命的地点，你的教育是一定是出问题啊嘛，无你就讲怕哦，你讲怕脚掌、怕脚手，对比较肉多的地方，你怎么会直接就是都攻击头部呢？就这个部分，你们就是没有按照法，你们就是应该要受惩罚、啊。不是说草草就了事啊，安尼其实安尼那是都不管的话，那新政府真的人民会觉得说期待会一直降低啦。大家本来有很多期待，希望公益可以展现，希望这个这样的类似的流血事件不要再发生，但是期待归期待啊，要不可能你哪无严格去执行，你认为对的代志，啊去改过去唔对的代志的时阵，这个机台其实是一个空的嘛，是咧浪费咱人民的性命甲支持嘛，啊个咱的金钱甲你倒乌烟嘛，这根本就是。公平嘛，对不对？我们不希望这样的事情发生啊。这以后，即马民进党执政吼，假使讲以后若有搁政党的这个街头的抗争，咱台联党会去参与袂？哦，咱当然爱看议题啊，咱有需要，咱必要的时阵，咱是嘛是爱
伫个街头街头见呐吼。那会记得讲2005年的时阵，中国因用一个反分裂法，我们在这个主委列记得无吼？那反分裂国家法的时候，其实迄个时阵呢，我会记得是民进党也有带头上街啊。他那时候他是执政党，吼，所以其实有那时候有给人家一种感觉，就是说啊，你家己执政党。那别的国家吼来就是讲一个反分裂啊，结果你们执政党能做的事情呢，也只是带人民上街头。嗯，其实这样会有让人民会觉得 confused。迄个时阵其实都是带人来上街头的时阵嘛，就是讲其他的宰压进动嘛。吼，啊，你的进动，你的扮演的角色，我就讲黑面甲白面的部分，这是咱台湾很急迫的吼，应该在策略上面要好好的思考，因为咱。吼，阿未正做一个正常国家，包括讲，其实咱台湾内部爱团结，唔是讲甲你台台好死吼，你这行动我拢甲你台台好死，你同派的。其实咱嘛未让敢来用这种浅短的眼光，因为我们当然不希望看到有这些民族的内战在发生嘛。吼，这是就不，但是咱要安怎来教育改变？吼，这是。这个执政要用他执政的这个公器，吼，他有公器啊，所以他课本他可以动啊，他可以去做一个正常的课本给我们，不要像我们以前都是歌功颂德的课本那边背了，从小背诵到大呢，吼。那在野党可以再做更重要的部分啊，你讲包括母语的回复啊，吼，文化的传承啊，这种的部分，来讲，把咱的历史安怎接起来，吼，参像最近。尼安在做这个去 Okinawa 哦，咱有一个这台湾人嘿，台湾吉他，台湾人日本兵的纪念品这个代志，其实我已经做两冬外啦，就是讲我为这个代志中，我知影以后开始我就开始帮衬吼啊做两外，这是我感觉讲这是连接讲咱甲前辈吼，咱台湾前几辈可能是我阿祖的迄个年代，阿公的迄个年代，因的历史啊吼，因为这个是民政府中华民国来以后，伊就切断讲切断咱家己阿公的历史嘛，所以咱互咱子孙拢无啥知影讲，我阿公故宫有去做兵哦，做日本兵啊去战争，吼啊，但是后来就战死啊，战死就啥物都不管了，咱拢唔知影吼。啊，这部分虽然讲是一个小代志啊吼，但是这我认为是讲这是连接历史的一部分啊。哦，啊！伫个这中央过程当中，民进党也好，国民党也好，委员啊，拢不理不睬啊，吼，就是都就觉得这个不想碰啦，吼，这样子。那我觉得这个我不是要来抢这个风头去说哦，那就是我们来弄，是说你看，就是说因为这个好像是无啥物利益，无啥物好康。吼，啊，一个石头，啊，袂当趁钱啊，吼，这，就是说，其实我毋知思考是啥，但是我认为讲教育是长久的啦，吼，你讲，对啊，你这历史，吼，我有真侪朋友，伊来美国读册以后，讲去图书馆看下，才知影讲，哇，台湾的历史奈甲以前伫个学校读的拢无共款。哦，我们朋友的爸爸才跟他说，啊，你这读的才是真的啦，连那个他的父亲都不敢，都不敢说在台湾的时候也不敢真的告诉他说，你们现在读的这些书都是骗人的。所以你该想想的，咱台湾在台湾人安尼去有国民党安尼蹉跎了几十年呢，蹉跎几十年，所以讲这个蔡总统执政啊，他其实是。也很艰辛呐、啊，看起来跟他是哦，就很容易很多了，因为立法院都过半。可是他有没有心，跟他的幕僚有没有心，要去推动一些比较 long term 的，比较你可能马上看不到的，比较大的。对他有没有去心去做？那我觉得说，对啦，柯林台干嘛讲啊？那台人这个就这是再也不是你们要做的。可是我觉得。我们真的是师承那种李前总统那种对土地哦、对人民的关心跟真心呐、吼，有讲另外丢的慷慨，其实但是不计成本、不计毁誉哈，就觉得说，那就是安尼踏实的一步一步去做了啊、我感觉讲只要是有理想哈、其实
就算说一次两次的选举的失败，我们都不应该有失落的感觉，因为我们是我们是向着理想在前进的人啊。啊，继续为台湾台湾去打拼。是啊是啊，为咱的国家打拼。那去加油。好。比较早还佫加几啊倍。拜托大家，干嘛到集齐啦？到集齐。好。好，谢谢，注意，感谢你，嘿，谢谢。